其实今年五标都比去年五标要高一几分。那最主要就是因为数位我们有做了一些适当的调整，让这个数位的这个考题呢能够让大家在社会舆论上面能够更满意啊，所以做了一个调整以后，基本上数位五个积分都比去年要增加，那这个满积分的百分比呢也比去年要增加，从 0.99 到 1.54。 那另外在自然的部分，因为去年媒体有报道就是自然比较简单，所以今年我们也做了一些调整，所以自然领域的这个科目基本上它的五标都比去年下降一几分啊，这个是有关自然的部分。那它的顶标呢还是13几分，这个基本上也是我们预期的。那社会的这一个部分就是今年跟去年最主要的差异之一，重要差异之一就是绘图题，去年只有一题，但是今年有三题，所以考生在绘图题的这个部分可能它的精熟度没有那么高，不过这一部分我们会再做后续的这个研议，看看怎么样做调整。那原则上我们的想法是利用3到5年的时间，逐年把108课纲的精神把它完全落实，那也就是素养的这一个评量层次我们会逐年的做调整。